命运不由人，心安即归处，人生最真切的领悟。当人生缓缓走过四季的更迭，时间从不曾停歇，留下的只有一段又一段醒悟。许多道理不是听说便能明白，而是跌跌撞撞后才从心底生出一声叹息。有些事来得突然，也去得无声；有些人见了欢喜，别了惋惜。人生从不由人设计，它更像一场未知的旅行。沿途风景虽多，能不能欣赏取决于心境。人来人往，不是谁说了算，情深缘浅，聚散皆有定数。你想留住的，也许注定会走；你不曾在意的，反而在某日成了唯一。强求得来的不一定长久，顺其自然的反而恒久美好。放下执念，不急于拥有，生活就会在不经意中为你铺好路。生活从来不缺烦恼，也不缺选择的机会。有人被情绪牵着走，日日自寻烦忧；也有人懂得看破，放宽心胸，不为小事耿耿于怀。与其在意每一句话，不如学会倾听自己的感受；与其计较每一分得失，不如珍惜此刻的安稳。人活一世，快乐与否，其实都藏在那个心里。心宽一寸，世界便宽一丈。有时候看得太重，只会让自己受累；放得下了，反倒换来内心的安宁。烦恼不请自来，解铃还须心自解。与其等别人给答案，不如自己换个角度思考。当你放下执着，你会发现那些困住你的不过是自己的心。命运从不按剧本出牌，你想去的地方未必能到，你盼望的人也许永远无法靠近。然而既然来到这个世上，就该尽情体验。无法选择的出生与结束是生命的界限，但过程可以由自己填满。不是每个日子都阳光灿烂，但每个清晨都值得期待。即使前方道路曲折，只要脚步不停，就总会走到心之所向。珍惜每一次呼吸，拥抱每一个现在，不明天焦虑，也不为昨天惋惜。生命的意义不是抵达某个终点，而是用尽全力走好每一步。当你还拥有健康的身体，千万别视之为理所当然。没有疾病缠身，没有灾祸突袭，别是最大的幸运。许多人在拥有时不懂珍惜，直到失去才懊悔莫及。金钱再多，也买不回时间；地位再高，也抵不过身体的衰败。一个人真正的财富，不是存折上的数字，而是能自在行走的双腿，能自由呼吸的肺。人到最后，带不走任何一样物质，只剩回忆与情感留下痕迹。与其追逐虚妄，不如好好照顾自己，珍惜平凡日子里的点点滴滴。有些人总想占些便宜，却不知这世界有着公平的平衡。眼前的好处也许只是陷阱，愿意让步的往往才是最有福报的那个。吃亏不是无能，而是一种智慧。能容人者，人亦容之；肯退让者，福气自来。那些总想计较的人，往往朋友渐少；而愿意吃亏的人，人缘越来越好。不是因为他们不懂利益，而是懂得长远。付出未必立刻有回报，但诚意种下的种子，终会在未来开出善果。一个人能走多远，不在于能力，而在于人格。有才华的人很多，有品德的人却不多。再高的能力，若失了良心，也只会成为危险的利器。真正值得信任的人，是那些无论境遇如何，都守住原则，不改初心的人。他们可能不说话最多，也不抢功劳，但总能在关键时刻挺身而出。心存善念的人，走到哪里都受欢迎。真正的魅力，不是才华横溢，而是做人做事让人安心。有时候，不说话比说1000句更有力量。沉默不是懦弱，而是智慧的表现。不争不是认输，而是看透后的淡然。生活不是战场，不必事事较真。越成熟的人，越懂得适时闭嘴，让情绪冷却，让问题沉淀。争来争去，输赢难定，唯有平静的心境，才能让人从容前行。别人的误解，不需要每次都澄清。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。你不与人争，便无人能伤你。人与人的相遇，从来不是偶然。每一次邂逅，都藏着前世的因果。也许你曾无意间帮过某人，如今他成为你生命中的贵人。也许你欠了某段情，如今要用整个人生来偿还。与其怨天尤人，不如相信每个人的出现都是命中注定。有些人来了，是教会你爱；有些人走了，是提醒你放下。每段缘分都是一场功课，学会了便是收获。别轻视每个擦肩而过，也别辜负每段深情厚谊。生活中不是缺少快乐，而是我们太容易被欲望困住，总想要更多，
却忘了拥有已是幸运。知足是一种心灵的自由。当你能接受不完美，才能真正感受到生活的温度。简单，让人少了负担；放下，让人自在呼吸。不攀比，不嫉妒，才能在平凡日子里发现幸福的细节。不是世界太复杂，而是心太计较。少一些欲望，多一分清明；减一分计较，多一点快乐。学会释怀，不为往事执着，不因未来焦虑，当下的微笑就是最好的答卷。这场人生旅途，无人能陪你走到终点。真正的陪伴，是与自己的和解。你不是谁的影子，也不是谁的附属，你是自己生命的主角，有权利选择快乐，有能力改变命运。不要轻看任何一天的阳光，也别浪费任何一次笑容。活着就是一种胜利，即使艰难，也是一种荣幸。别总比较谁拥有更多，幸福从不是比较来的。你还能行走，还能微笑，还有梦想，那就值得骄傲。真正的赢家，不是拥有最多的那个，而是依然怀抱希望，热爱生活的那个。时间不会等你，生活也不会给你太多重来的机会。每一个清晨都是崭新的礼物，每一次呼吸都是生命的奇迹。别等失去了才懊悔，别等老去才明白，现在就是最好的时刻。用感恩的心看世界，用温柔的眼对人世，少一点抱怨，多一点欣赏，生活会因此变得柔软可亲。人生无法重来，活好这一场，便不枉此生。如果你觉得身边的人冷漠，那就从自己开始温暖。如果你觉得世界不够善良，那就先做那个心怀善意的人。因为这世界的每一分改变，从来不是靠别人，而是靠自己的一举一动，一言一行。当你选择善良，选择不计较，选择在纷乱中守住宁静，那么你便已走在光的路上。即使风雨交加，也会有阳光为你而来。每一个温柔的灵魂，都值得被世界温柔以待。愿你不忘初心，坚守善念，静守岁月，淡看风云。